此后，山川河海被赋予了特殊的含义，懵懂如幼童的神明与人间结了缘，入了尘。皆因那缕光。蓝忘机垂着头看着再次安稳睡着的孩童，偷偷地把他的一只小手握住，小心地摩挲着，心脏频频地胡乱撞击着胸腔。他甚至怕那声音吵醒了那孩子。江丰眠深深地看了那个少年一眼，极为认真地抱着怀里小小一团的孩子，眉眼处透着一股熟悉的又莫名其妙的情绪，显得更加生动起来。年纪不大的少年，最是冲动毛躁的时候，这个小蓝二公子却是一派稳重端庄。除了江丰眠摸了摸下巴，目光转向他怀中的孩子。少年似乎有所察觉，短暂的一瞬目光交汇，江丰眠忽然想起那陌生少年身上令他熟悉的点了。江丰眠笑了，启仁兄，阿英要静养，我们先处理一下那位金公子的事吧。这里不需要第三个人了。金子勋不情不愿地跪在十字路上，被金子轩凉飕飕地看了一眼，不由得缩了缩脖子，低声抱怨：子轩，至于吗？那魏无羡不过是个家仆之子，要是平常，打死了都没人管。金子轩万没想到他会如此说，气得脸都变色了，只想亲自揍上这蠢笨如猪的堂弟一顿。他原以为金子勋只是被惯坏了，不计后果又冒冒失失，没成想竟如此草菅人命，狂妄自大。事是你自找的，人是你害的。魏无羡出了岔子，你自罚谢罪，别丢我金家的脸。金子轩冷冷地道。金子勋不成想他有这么大火气，子轩你说的什么话？怎么反倒帮着外人？你不是一直瞧不上江厌离吗？他魏无羡胡搅蛮缠，一直不把你放在眼里，我替你教训教训他，你怎地反过头不替我说话？我何时有说过我瞧不上江姑娘了？金子轩更是烦躁，我与魏无羡无冤无仇，何来胡搅蛮缠一说？我又何时叫你给我教训他了？你……金子勋脸憋得像猪肝，你忘了前几日因他，你抄了多少遍兰氏家规？是我坏了规矩，与魏无羡何干？金子轩道，而且我并非不满江姑娘，多年未见，我连她什么模样都不知道，怎可能就随便厌恶？我只不过是不满母亲擅自订婚罢了，在外为了避嫌才从未提起。说到这个，金子轩有些愧疚。其实他之前的的确确对江厌离没有什么好印象，甚至因为婚约之事迁怒于他。但那天他抄书饿了，想看看厨间可还有些吃食时，看到了那个女孩。她正挽着袖子搅拌锅里翻腾的汤汁，熟悉又陌生的馨香蒸腾起来。她的脸红扑扑的，正对一旁的厨娘笑着，五官被雾气半遮半掩的露着，一双眼睛却亮晶晶的，看得人心都跟着她的一颦一笑而颤动。她声音清脆，却语调柔缓，丝毫不突兀。她耐心地给厨娘讲着什么，一边还要留神着锅中的汤。挽起的长发一颠一颠的，鲜活而可爱，是他从未见过的江厌离。他忘了匆匆回到寝室。他忽然想起来了自己最开始厌烦他的原因。很早很早以前，被母亲强行带到莲花坞。那个还没长开的小女孩唯唯诺诺地，与其他女子不无不同，穿戴着不合身的绫罗绸缎，红脸的看着他，又极为羞涩。后来被母亲天天耳提面命的不得退婚，更是让他对这个江家大小姐多了几分厌烦。他是个很骄傲的人，他承认，可他竟然连自己的婚姻都决定不了，甚至当碰到自己心爱的女子时，连个名分都不能给他。他对江厌离的厌烦是正常的，他这样想着。直到在厨房看见了不一样的江厌离，而不是那个平平无奇的江家大小姐，差点出了人命，还是故意为之。这件事受到了极大的重视，甚至金光善都被请了过来。每个人脸色都不好看，金子勋还不知死活地替自己辩护，差点把和金子轩说的那一套再说一遍。但碍于江丰眠在场，他自然不敢说江厌离的不是，便把怨气全然发泄到了魏无羡身上，企图靠着蓝启仁对这个顽徒的不屑来为自己争辩。夸大其词地讲了魏无羡上课发言用怨气可看出此人心性阴邪，无父无母，没人管教，导致心性扭曲愤世，目中无人，狂妄自大。又特地强调了自己的少爷身份和魏无羡家仆之子身份的天差地别，企图让金光善为他做主，顺便告诉江丰眠，为了一个家仆之子和金家反目，孰对孰错。
金子轩直接转身走了，不再看这个自己作死的堂弟。金光善不等他说完，便一脚把人踹晕，表示伤的是江家的大弟子，这里是蓝家的地盘，此子全权交由江蓝两家处理。庶子不知礼数，头脑蠢笨，希望能严加惩戒，以害公道。还晕着的金子勋自然不知自己即将会被戒尺打的只剩口气吊着，也更不知自己以后要喝的某一碗水里被聂怀桑丢进去了些药，一不小心放多了，让他这辈子都再也无法抬头。当然，这些种种都与小魏婴无关了。如医师所言，他安安稳稳还没睡几个时辰就发起高热来。蓝启仁和江丰绵连带着江城都来了。蓝忘机很警觉，发觉温度稍微不对，就请来了医师，但只片刻功夫，那小奶团就已经烧得神志不清了。小家伙其实是极其乖巧懂事的，下午端去的一碗漆黑的药汁，那孩子半梦半醒都鼓着小脸蛋闷头喝下，不哭不闹，擦伤口时也只是偶尔哆嗦一下。可现在却是烧得有些糊涂了，软绵绵的一团，被蓝忘机抱在怀中，小脸蛋烧得红扑扑的，双眼闭得不安生，不住有生理泪水滴下，似乎喘息有些堵，小口微微长着，吐出灼热的气流，身上却冰冰凉凉的，丝毫没因高热而暖和起来。孩子烧得难受，下意识地想呻吟呜咽出声，却像是顾忌着什么一般，憋得把小嘴都咬破了。他哆哆嗦嗦地把自己发冷的小身子蜷缩成一团，最后终是忍不住，稚嫩的声音黏黏糊糊，微弱的像是奶猫一般，轻轻地呜咽着。疼，众人的心都提起来了。蓝忘机轻轻地用手贴着奶团滚烫的额头给他降温，才这么会儿功夫，温度已经很高了。哪里疼？他压低声音，生怕吓到这个眼泪汪汪的小奶包。奶包不再出声，拖着绵软的小身子瑟瑟发抖地挣扎起来。魏婴，蓝忘机急忙把他抱得更牢，以防他掉下去。第一次，这个小奶团对蓝忘机的怀抱如此抗拒，他似乎奋力挣扎想离开，可蓝忘机将他放在被窝里时，那只奶包又极其委屈地呜咽出声。阿爹，他小声抽泣着，又像是在怕什么，不敢出声，只能憋着，结果一口气没喘对，便开始打嗝咳嗽。不行，谁抱抱他？医师皱眉，要不然一会儿药就得被他吐出来。蓝忘机再次抱起那小的极为可怜的一团，可那奶团却下意识地意识到这个怀抱比阿爹窄小，根本就不是阿爹。